那移到中国啊，中国这几天如果你是在炒股，那你是特别的开心，因为这几天中国的股市是一路飙升，喜气洋洋。我们就来关注一下今天这个中国的大 A 14连阳背后到底是如何的一个驱动？虽然今天的这个上证指数呢是在这个午后出现了转绿，但是它是把14连阳的这个目标给达成了，就是说每天都有涨，收盘虽然只涨了0.05%，但是它硬是把这14连阳给续上了。那这个续上的背后我们来聊聊这背后是有什么神功在背后做支撑。指数看着是挺稳的但是我不知道大家的个股如何比如说沪深金3市我看是有3200只下跌涨的呢反而是少数成交量很高全市场做到了2.88万亿比这13连阳的1月6日比昨天的放量还多了大概500亿说明这个资金应该是在里面狠狠的在操作。那我们没有看到的是雨露均沾的画面这些资金呢似乎是在集中于某一些股票上。今天的2条主线呢是半导体和煤炭。半导体如同开挂一般光刻机、光刻胶、先进封装全线爆发。像什么南大光电新源微这个恒坤新材这些有20%的涨停。安吉科技也有差点20%，这些半导体今天的这个 A 股是非常的强。而在隔夜美股存储相关是全线暴涨昨天的这个亮眼的是闪迪SanDisk，闪迪一天拉了有27%，西部数据也涨了，这两个是相关联的有关联性的。无论是闪迪还是西部数据如果你买了恭喜你恭喜你。美光也有涨10%。那现在在这个内存行业可能我们进入了一个叫做内存周期的早期。那在未来 AI 越往前走越发展，像服务器数据中心设备都需要很多的内存无论哪一个和 AI 相关的产业都需要内存本来这个内存呢，这个 DRAM 感觉是一个夕阳产业了。愣是被救活了这是非常神奇的一幕。在中国的这个15.5期间那强调的半导体自主可控也会为这个内存提速。尤其中国的这个存储中国的存储这块中国的产能和全球龙头就是和三星这些差距还是不小的。所以未来可期。那刚才说了2条主线，一条是半导体，一条是煤炭。煤炭今天也是涨得很猛这个什么大有能源、安泰集团这些也是疯狂的在拉涨。那有机构说元旦之后的气温可能转冷，就是未来几天中国的这个对于煤炭的需求可能会一路攀升需求边际会改善。像长协和市场的这个煤价倒挂供给约束所以煤价不太会下跌，所以市场就把这个企稳预期呢给炒作起来了。但是今天说完了主线也有阴面像什么数字货币、脑机接口券商反而在跌脑机接口里还有一个个股跌了10%，这是今天同样出现的一幕。但是我看很多媒体把重点是关注在了这个14连阳确实这个记录未来是不是要花很久时间才能再一次打破是大家关注的一点因为似乎是上证指数大家已经信心满满能超这个4100点了不知道何明先生有没有关注到今天的这个中国股市的相关的信息。首先跟大家讲，2026年是这个股市可以说我讲的是全球股市一个风险比较大的一年去年
前年啊，或者是最近几年，高科技股啊，积累了大量的股民的热情资金，尤其是在美国。但是人工智能的这个发展，它是需要一个时间的，它是需要更多的公司通过一些实质性的行为来推动它的这个进步。但是股市它是有预期效应，所以呢，就是我讲的意思其实也是非常简单，或者说非常直白，就是说对全球的股市，大家还是要挺小心一点啊。而且，中国的股市啊，包括这个港股和 A 股啊，虽然它是有别于这个西方的这个股市，但是还是有可能会受到一个资本效应的这个影响啊。就是说，大家投资一定不要变成投机，尤其是这个在资本有限的情况之下，不要投入啊，不要这个好像中国的股市就好像无所顾忌的就会这么涨下去，这是我跟大家做出一个非专业性的提醒。因为我也一直在看西方的这种精英的评论和分析，大家虽然讲的是比较模棱两可，什么话都讲了，但是我心里面还是担心呢，我们的网友在投资的时候啊，这个部分的这个投资，过多的投资，尤其是这个超过了自己的能量，一旦出现危机的话呢，这个会有这个难以承受的风险，这是我先要讲的话。那第二句话要讲的话，我就非常高兴了，因为呢，就是最近这些年啊，股市，中国的股市是我心头最大的一个痛。为什么？因为我一直坚持认为中国的股市是很有希望的。那我一直跟城市这个投资界的朋友产生了很大的这个分歧。这个可以说是把他们给几位朋友都给得罪了，因为他们通过这个专业的分析，发现中国的股市是没有希望的。其中有一位还说，我花了很多钱，就请了几个这个非常专业的这种这个分析公司进行了详细的这个分析，发现跟你讲的完全不是那么回事儿。上个星期还是就是上个2个星期啊，我一位好朋友也跟我说，你对中国的股市他过分的这个乐观。那当然，现在面对这些这个不同意见啊，我也只能呢，就是笑一笑啊，我也不想去做出什么样的一个辩论啊，因为我非常简单的判断就是说，中国的这个经济确实是不能说它没有问题，但是这些问题啊，它有几个很重要的支点或者重要的基础。第一是它的体量非常大，它要调整经济结构啊，它的工具非常之多。第二个是今天中国的一些经济的问题，有一部分是政策的失误，或者是决策的出现了某些问题，比如说疫情期间的对经济的伤害。但是更大的范畴是经济本身的结构性的调整和这个提升，而且这些调整和提升呢，是必要的改变比如说对房地产的这个打压，对吧？对这种过多投资的这种打压，那几乎是主动去拆掉这个炸弹。如果不对房地产进行打压，今天中国的房地产就成为了一个巨大的一个炸弹一个堰塞湖，对不对？突然崩不下来，那就不仅是洪水有可能是泥沙。就是我在台湾的这个光复乡在山上看到的山下呀，那一片都是泥沙，那就是堰塞湖从山头冲下而下。那中国成功的，或者是几乎可以说成功的把房地产的这个巨大的炸弹给拆除了。当然，老百姓受到了很大的伤害。不要说许家印呐，还有什么一批这种投机家，他们受到影响，那还是相对老百姓来讲还是小事情。真正的情况是，老百姓的财富的感觉被急剧的这个缩水。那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问题。那老百姓的心情不好，那么通货紧缩的出现，就意味着中国现在就是刚才要讲的第三点，就是说中国本身会需要
对这个市场进行调整，它要中国的这个财富出现更多的分流，更多的呈现情况。那其中也很重要的一条，就不可能回到当年的这种大工程虽然大工程人人需要，但是不能全部靠大工程大土地来进行这个经济的刺激，更有可能是经济市场，而经济市场本身中国是没什么经验，可以说面对到伦敦这样几百年的交易所，面对到美国这种世界上最强大的金融交易所，占了全世界都60%的市值了，那这么一个中国是个小学生，中国是一个晚辈，中国是一个学生。但是中国的资金力量背后是有强大的经济基础的，这种经济基础不会因为地方债务或者房地产好像就没有这个经济市场，恰恰相反，也不会因为现在的这个经济市场里面出现这个所谓的有限公司估值太低，对吧？我们有一个朋友不是也在留言区讲嘛，他说这个老何对这个现在的中国的这个股市的里面的一些公司的估值他不了解，这个我确实不了解，很多公司可能就是乱七八糟的，这个中国早些年的腐败极其的严重，那么有很多上市公司是其实根本就是在那里骗钱。对吧？在那里这个或者用老百姓的话来讲，就是割韭菜。但是割韭菜这种话太轻浮了，太引以流传了。中国这些年流传了很多的词，这些词有可能反映了中国的现实的某一些现象，但是它是在更大的范畴去煽动人心，去唱衰中国。唱衰中国没有问题，你唱衰中国、骂中国也没有问题，但是呢，你让正常的经济面受到不正确的评估，在中国的这个评估出现根本的问题就是这些烂词，这些这个什么躺平什么还有一些什么韭菜这种词，我告诉你也不用我告诉你，那世界上的傻瓜都知道你进入股市难道不就是韭菜吗？你在美国去投资，你失败了，不就是韭菜吗？你觉得你还是一根葱对不对？但是中国的问题就是这个这些词对大家影响很大，才能影响了大家比较正常的判断。那我3、4年以来或者4、5年来一直认为中国的股市是非常有希望，或者是最有潜力的股市。那我不要技术性的分析中国的股市存在哪些问题或者哪大的希望，我是可以去比较一下这些经济体对不对？你英国的经济体法国的经济体德国的经济体，或者是亚洲的其他国家经济体，怎么能跟中国的经济体比它都已经完全不在一个量级上了。那你这样去比较，你就会很清楚，新加坡的这个海下指数要超过这个港股，对不对？要超过 A 股，那都是做梦的事情嘛。那东京那整个就是一个人为制造的这么一个泡沫，对不对？真正的坚实的这个力量，那世界上就是2个地方，一个就是美国，对吧？前面讲了，市值占了60%左右。第二个呢，不就是中国吗？但是中国烂成这个样子，很多投资者是有问题的，投资者的结构是有问题的投资者的心理是出现了扭曲的。那加上中国的监管有了问题，对吧？中国加上这个政府在很多的这个指导方面，这个有问题对吧？昨天我还在做一个梦一个梦，最莫名其妙跟中国领导人在讲他，一个就问我说你们那个宣传怎么搞得这么烂呢？对不对？连正常的引导都没有了正常的这个情况介绍都没有了，不要说你宣传了，对不对？那中国的这个股市也是一样的，老百姓对这个股市的风险有时候缺乏认知，而有时候又是一个存在的赌博行为，而在整体的这个中国的股市和经济情况缺乏一个基本上的正确的评估。那中国现在是世界上最强大的这种制造业的这样一个国家，而且这种强大它已经不是传统上的英国德国或者甚至美国的那种强大，它的全面性、它的完整性、它的这个主导性和未来
很难以找到替代性，这些基本的条件都显示出来，中国经济的力量根本就不是很多人在现实中间所感受的那么糟糕啊。那对经济的看法，也不能完全根据你的眼光、你的感受出来确定中国的经济的力量就摆在这个地方，对吧？虽然可能不像有些这个跟中国政府差不多一样的这个叫什么或者叫大外宣还是叫什么？我觉得不是什么大外宣，现在大外宣至少比你们大造谣还是要好很多啊，就是还是要更多符合这个事实。那么这个大外宣也好，是或者什么学者也好，那不像他们吹的那么好啊，有可能啊，就是我觉得他们的宣传也未必有那么有效果啊，因为部分的夸大也确实不是事实。中国的经济确实存在了问题，但是中国的经济的力量整体被评估、被扭曲，是一个非常普遍的在投资者的一个现象。现在你全世界的资金，当美国的这个叫什么这个人工智能方面的紧张的状况，如果出现了这个问题中国股市不代表中国经济，那代表什么呢？中国股市当然是中国经济的一部分，就是美国的股市是美国经济一部分是一样的，它是个精英市场，它是不是准确的反映了中国的这个经济，那是另一码事情。所以我们每个朋友都有这个对经济的有不同的看法，而且最喜欢讲的就是你不懂你不懂。我经常被这个我们这些经济学家呀和的这些投资家呀都说老何你不懂你不懂，我说我是不懂，对不对？但是我认为大势必定如此，就是说中国的股市应该上来，应该上来。所以早几天还跟还好像就是前天吧，对吧？陈小平同学还在，好几个朋友，其中就是一个投资家，就是说跟他当时就是这个在进行一个开玩笑，说3000点5以下，如果股市在明年3500点以下，那是前年了前年讲的，那我一辈子就是我请开了那么如果是3000点5以上，那一辈子就他请开了。结果呢，去年的股市真的还是达到了这个3500点。那今年的股市现在进入了大概4000点，对不对？那我不能说就一定是4500点还是5000点，但是我说中国5000点的股市，对我来讲，我一点都不惊讶。这个跟懂不懂股市没有关系，这是一个大势的估计，因为你要对伦敦股市、巴黎指数、这个法兰克福指数，对不对？对亚洲的这些股市，你有了一些基本的评估以后，你就会非常清楚的知道，这个世界上除了美国的这个股市现在是非常坚强，今年虽然有风险，那剩下的就是中国股市。你喜不喜欢也好，你懂不懂也好这都是一个必然发生的一个事情。那当然，这个印度也是一个高速增长的这么一个经济市场，但是它的泡沫成分那比中国相比那就大多了，对吧？那中国的这个泡沫的成分还是相当低的不过我们的网友总是通过一些更专业的一些分析给予我一些帮助，这些并不是恶意的包括我们的戴伟同学，他一边打赏一边批评和平，对吧？老何不懂股市，这个没问题，你打赏就好了这个我只记住你的打赏，你的不同意见我就尊重你就可以了。好，谢谢。感谢和平先生的点评以及补充关于中国的股市我觉得如果按这个涨法，那每天我们都可以列为一个话题来聊。那么今天受限于时间，我们也就先聊到这里。接下来进入到可能是大家最为关心的一个话题了，就是中日